现在应该不好下去。周四啊，这边环境感觉好像有点。变得更好走了，草也不见了，整只的鱼也消失了。看起来没什么鱼，有啦，还有鱼，有乌龟鱼。小只的鱼，小鱼很多，吉利无辜鱼，我要死饼。直接躲在那个缝隙，超多的，嗯。成群的原生鱼，可惜呀。一堆人丢垃圾，好多小鱼。吃冰。我去那是关老王系统的，关老王系统。马桶翻车了。橄榄黄鸡腿，拜拜。一定。
五星，漂亮。好好马口鱼，垃圾别乱丢。发现到这个底下好像有东西。哦，动。那水流应该是从这边流流流流，流过这边再到这边。哎，来试试看吧。底下没什么鱼了，
那边很深没错，可是鱼也吃不到啊。妖会烂掉的铜锣笛，来采一些来用。去啦，这边的地形比以前也差很多，这个环境没有像以前的麻烦。OK， 今天钓游就到此结束了，我们下回见，拜拜。婆鸟，安生。